近期来门诊看病的孩子中，很多就是因为换季的时候温度下降快而导致的感冒咳嗽，而且呢咳得特别厉害。其实如果孩子经常咳或者患有喘息性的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、急性喉炎等呼吸道疾病，在家雾化治疗呢就能搞定，能减少医院来回跑，避免了2次感染。第一个，什么是雾化治疗？雾化治疗是将药物转化为微小颗粒，一般临床上可以用原研的布地奈德混悬液，它是可吸入的呼吸道靶向的消炎药，对于经常咳，尤其是咳嗽严重等呼吸道问题比较管用，并且呢，雾化治疗是不进入血液的，是通过吸入的方式直接送达呼吸道和肺部的。这种治疗方式呢，可以让药物在呼吸道局部发挥作用，减小药物对全身的影响，安全性呢也会更高些。第二个呢，就是雾化时注意的事项。首先，正确选择雾化器，最好选择医用专业级别的雾化器，因为是需要作用于呼吸道的嘛，雾化颗粒要足够小，所以建议选择雾化颗粒度能达到2.8微米的雾化器，这样呢才能直达肺泡，最好是能调节雾化颗粒大小的，上呼吸道和下呼吸道呢都能用它雾化，这样呢针对的疾病呢更多一些。第二个呢，就是避免饭后立即进行雾化，防止孩子雾化时呕吐出现窒息的风险。第三，雾化之后呢，口腔内有药物残留，要用清水漱漱口，如果是婴儿可以喂点清水或者奶水。